嗨，大家好，这里是 Magic。然后呢，今天这节课呢，主要是带咱们大家来学一下一个简单的一个声音的一个效果啊。我们这时候来看一下，就是这样看一下，嗯，OK 啊，这个是我们基本的一个音乐动画的一个展现的一个效果啊。然后呢，我们这个时候看完这个之后，带着咱们来看一下，就是整体的一个效果展现啊，就是我们的工程文件里面的一个展现效果啊，其实也相对来说也是比较简单的啊。OK，然后我们看完这个效果之后呢，其实这个效果是就是上一周有同学然后给我留言说金哥能不能讲一下这种效果，然后看了一下它这个表现形式之后呢，我说可以的，我感觉这个需求还是比较大的，所以说我把这个案例呢做成我们的一个公开课的一个案例，也希望咱们大家通过这一节课呢能够学到相应的一个知识，然后能够把这些知识呢运用到自己的一个工作和学习当中。我们这时候看完这个效果展示之后，其实我们会发现其实这里面有几种类型，比如说一种是圆锥，然后呢一种是球体，一种是胶囊，然后最后是三个形状混合在一起的一个表现形式啊，其实就是差不多这样的一个形式。然后我们知道这个之后呢，我们这个时候就可以做一下，比如说我们第一个做一个圆锥，这个圆锥当中呢，我们这时候可以选中它，选择运动图形里面的克隆，我们对其进行一个克隆，然后呢把这个位置给成一个0，然后呢把 x 轴数值给加大一点，然后可以把它数量稍微加大一点，比如说给它一个20啊，基本上这样的话就差不多，也就是说可能是差不多啊。然后如果不够用的话，我们再说，我们这时候可以稍微加大一点吧，给它25。OK， 那完成这个之后呢，其实它这个效果啊，就是说它这个颤抖啊，随着音乐颤抖啊，这个效果其实是结合着一个效果器，就是我们的一个声音效果器。所以说呢，选中它之后呢，选择克隆，然后呢选择运动图形里面效果里面有一个什么呢？有一个声音效果器，我们去添加上去。添加上去之后呢，我们在效果器当中呢去加载一个音轨。我们在这里面呢准备了一个这样的一个音乐啊，我们这时候可以点击进来。点击进来之后呢，我们这个时候可以把它的一个把它的这个峰值啊，就是探针的这么一个峰值，给它调到最高啊，调到最高。然后完之后，我们点击播放。我们这时候可以把它的一个这个帧数啊给加大一点。那这个时候我们可以让它从80帧开始播放。然后我们这个时候可以看到它明显会有一些颤抖啊，但是这种颤抖不是特别的强烈，所以说我们这个时候怎么办呢？我们在最下面这个地方可以把它的这个强度呢稍微加大一点，比如说给它一个150啊，加大一点，然后呢衰减呢也可以稍微加大一点，给它20%。OK， 那完成这个之后呢，我们这个时候可以在我们的参数当中啊，我们这时候可以让它的一个幅度稍微加大一点，比如说给它一个160，然后呢那缩放呢改成一个等比缩放，我们这时候给它一个-3，也就是说让它的一个幅度稍微在缩放过程当中让它颤抖的大一些。我们这时候可以看一下啊，这样的话就会出现这种表现形式啊。完成这一步之后呢，如果你想让它旋转一点，你可以打开旋转，你可以让它稍微在音乐的摆动的情况下呢，让它有一些随机的一些旋转的一些效果啊，就这样就可以。然后完成这个效果之后呢，其实并没有完，因为它的一个整体的一个频率和摆动的方向、摆动的姿势都是一致的，所以说我们不需要它们太一致，因为太一致的话会影响到我们整体的一个表现氛围。你看一下，这种效果都是一种随机的一种表现形式，所以说我们这种呢，在音乐的一个指挥下呢，它是一致的，所以说不是特别的好。所以说根据这个特性呢，我们这时候需要干什么呢？就是说给它去加一个随机，因为我们要让它有一个随机的表现形式嘛，看一下是吧 ？OK， 那这个时候呢，比如说我们x 轴不让它有，然后 z 轴不让它有，我们只是让它在 y 轴方向有一个上下的一个幅度的一个跳动就可以，然后呢也稍微加大一点。OK， 这样的话我们可以看到它这样就会有一个上下一个跳动啊。然后缩放呢，我们可以让它稍微缩放大一点，比如说给它一个-5啊，这样大一些。然后呢旋转，就是说它在随机跳跃过程当中，也让它有一些旋转的一些数值，比如说这些数值呢就没有一个过多的一些需求了，咱们大家可以自行的去调整啊。OK， 然后我们这时候再去点击播放，我们这时候可以看到这样的话它们就可以
进行了一个跳动啊，或者说播放和跳跃。然后呢，在这个效果当中呢，我们这时候可以看到它们已经穿插在一起，但是在我们的这个展现当中，我们可以看一下，它基本上是没有任何的那个说粘到一起去的一个效果。所以说，我们根据这个特性怎么办呢？我们这个时候可以就是给它去添加个模拟标签当中的一个钢体，然后把它的一个数值稍微加大一点，因为它的一个跟随力和跟随旋转和跟随的一个位移数值加大之后呢，它们就不会粘在一起了。我们这时候可以看一下，是吧？那这种效果就可以做出来。然后，我是感觉它的一个大小有点小，所以说我们这时候可以把它的一个整体大小稍微加大一点。稍微加大一点，然后还有它的一个数量稍微有点小，还有它的间距有点大，所以说我们把它的一个间距稍微缩小一点，把它的数量加大一点，比如说给它一个35稍微加大一点。这个时候我们再来观看，我们这时候再来看一下 ，OK， 可以远一点啊 ，OK， 然后强度有些太强了，所以说我们这时候怎么办呢？在声音当中，我们把之前强度加强的这个效果可以稍微给它变弱一点，比如说给它一个120%。稍微变弱一点，我们这时候再来看一下 ，OK， 好，已经好差不多了。然后完了之后，我们这个时候也可以把它的刚才我们加大的这个圆锥给它缩小一点不要让它太大。我们这时候再来看一下，我们这时候也可以让它们之间的一个间距稍微大一点，因为我感觉堆到一起去也不是特别好看堆到一起也不是特别好看。完了之后呢，这个随机的这么一个。这个旋转先不要了吧，我感觉有点太那个啥了有点太不好看了。我们这时候再来看一下 ，OK， 这种效果会稍微好一点，是吧？这种效果稍微好一点。OK， 然后我们这时候也可以稍微再去调整一下吧，比如说给它一个-2，我感觉有点大所以说这参数都是可以去调整的，不是一个随机的不是一个固定的，所以说都可以根据效果去调整。然后这个时候呢，比如说它的一个间距，我再调小一点，比如说给它一个130，我们这个时候再看一下，它上下浮动的一个间距就会小一些，看一下，是吧？然后我们这时候再给它小一点，比如说给它一个120，然后呢，随机的这个转动也给它小一点，比如说给它150。这样的话，它们这种效果就比较聚集一些这个感觉看起来聚集一些OK， 然后它的这种颤抖的一个过程当中有点太抖了，就是说不顺滑。那这个时候怎么办？我们可以在克隆当中再选择运动图形里面的这个延迟，也就是我们的一个弹簧。所以说我们这个时候在这里面去选择它的弹簧模式。这样的话，它在这样抖动的一个过程当中呢，可以得到一个缓冲的一个作用就感觉会舒服一些。我们这时候可以看一下，基本上是这种表现形式吧。然后我们这个时候可以在随机当中，在这里面给它缩放比值给改小，比如说给它-3。我们这时候都挨个试一下，因为有些大呀，有些小我们这时候可以都去给它改动一下，这不是一个固定的一个效果。我们给它一个-2.5也行，给它一个-2.5。OK， 然后我们这时候再进行播放，我们再来看一下。OK， 感觉还好然后完了之后呢，这个数值可以加大一点，给它一个200，让它上下幅度的一个效果大一点这样稍微大一点。然后这个时候还是给它一个-3吧，因为-2.5感觉有点它们不活泼了。OK， 然后差不多就是这样一个效果。我们这个从头到尾再看一下。OK， 还好。OK， 好，然后这样的话，基本上我们就把这个效果就创建完成了。我们这时再来看一下。OK， 就创建完成了。那基本上这种效果就可以了。如果咱们感觉有些问题的话，你也可以去根据你的一个效果去调整它们之间的一个缩放位置还有抖动的一个效果都是可以的我们这时候看一下，这个给它一个-3吧。我有点纠结所以说一直在纠结它们的这个缩放的一个效果，因为缩放效果会影响到它们的一个抖动的一个频率以及表现形式
OK， 差不多。然后我们这时候可以让它的一个数量再加大一点，比如说给它一个，给它45，然后它们之间间距稍微小一点，给它一个120。然后我们这时候再来看一下 ，OK， 感觉差不多吧，或者说再给它稍微给它一个30吧，给它30，间距稍微加大一点。间距再稍微加大一点。OK 那就这样吧，那就这样。OK， 那这样的话，其实我们可以看到它会随着音乐进行一个变动啊。然后完了之后呢，随机呢，你也可以去打开，就是说它的这么一个，比如说它的一个球体，然后呢，也就是说它有这样的一个范围，就是说在这个范围之内呢，就是说这种随机效果器会跟随着变化，而在这个范围之外呢，这个随机效果器的表现形式呢就不会跟着一起变化。我们这时候来试一下，可以看一下，我们可以看一下，是吧？就是有一个这样的一个范围，就有这样的一个范围。它这个范围感觉不是特别好看啊。我们这时候可以稍微的给它往里收一收 ，OK， 是吧？然后完了之后呢，也可以就是说在效果当中，我感觉它的一个幅度有点不是特别的好看啊。我们这时候可以让它稍微的旋转的一个位置啊，都稍微多一点 ，OK。然后我们把这个随机的这个衰减给它去掉吧，去掉。还是不要去掉，因为去掉之后感觉它更乱啊。我们这时候就表现一个这样的一个形式就行。OK， 好，然后差不多了。然后我们这时候可以把这个克隆的一个小一点，比如说给它一个160，或者说150，稍微再小一点。然后它的这么一个随机的一个位置稍微调整一下啊，咱们大家就按照自己的一个特性去调整就行了。我们可以看一下这种效果就感觉不错啊。OK， 好，然后完成这个之后呢，其实你其他的都可以进行复制了。比如说你这个克隆物体呢给复制完成之后呢，你给它更换一个物体，更换一个球体。它这个球体呢相对来说要和它差不多大啊，因为这样的话你不用2次去调整了。然后我们把这个球体放置在克隆下面，然后完成这一步之后呢，你可以把这个球体呢添加一个就是模拟的一个钢铁标签，然后在这里面也是跟随力稍微给它一个数值，给它一个6，然后这个时候你可以把上面给关闭掉，然后这个时候再来看一下你这个球体的一个变化。我们这时候可以看一下，就这个球体也会跟着变化，是吧 ？OK， 完了之后呢，再复制一份啊，再复制一份之后呢，做一个胶囊啊，这个都是相对来说比较方便的啊。我们这个时候可以好，然后给它放大 ，OK， 然后我们这个时候可以放置在这儿，然后大小呢最好和它比较一下啊。然后完了之后呢，把这个效果里面的这个物体呢替换成胶囊啊，同样也是啊，就是说它的一个标签去添加一个模拟标签里面的钢体，然后在这里面去给它添加一个力的跟随。OK， 然后我们这个时候再来看一下，我们这时候来看一下，我们可以把这个球体先给关掉，我们这时候可以看一下，是吧？那这种效果就可以创建出来，就可以给它创建出来啊。完了之后，我们把这个衰减是不是应该可以稍微再大一点？把这个我们不要随机的衰减了吧，我们这时候给它改成一个声音的一个衰减。我们这时候看一下，给改成一个球体，然后给它放置在这儿，还是同样老地方，然后把它给放大，然后我们这时候都来试一下啊，因为不同效果不同的这个衰减会产生不一样的一个效果。我会发现这个效果可能不好看，我们这时候还是撤销回来，撤销成我们的一个就是随机的一个衰减啊，这随机的衰减还可以啊。然后但是随机的这个衰减，我不太喜欢它这个。我不太喜欢它这个幅度，它这个幅度太大了，所以说随机衰减当中，我们在这里面去选择这个
选择这个给它缩小一点，让变化的小一点啊，不要让它太大了，太大的话会感觉不是特别舒服啊。OK， 这样的话就可以了。OK， 然后我们把这个效果做完之后呢，可以把之间的一个间距稍微缩小一点啊，就是胶囊这个间距，稍微缩小一点。数量加大一点吧，给它一个50，稍微加大一些。可以。OK， 然后完成这个效果之后呢，其实我们这个效果就做的差不多了。我们这个时候呢，可以把它们全部打开，我们这时候可以看一下。这样的话就可以做出一个这样的一个表现形式。然后呢不同的时候出现不同的这个球体，或者说不同的形状是怎么创建的呢？是这样去创建。首先呢，比如说你第一个想让它显示，比如说从第80帧到200帧的时候吧，比如说我们这时候打开窗口当中有一个时间线，我们在时间线上当中，比如说第80帧到第240帧的时候，我们让它显示一个这个锥体。那这个时候怎么办呢？我们这个时候首先把这两个克隆的这个基本属性默认给它改成一个关闭，这个也改成一个关闭。那这样的话就可以。首先呢，我们这个时候在克隆当中呢，比如说从这儿从我们的这个默认状态，然后一直走到这儿，走到第24帧左右啊，我们这个时候让它一直处于一个这样的一个显示状态。当我们在21帧的时候，或者说我们在这一帧的时候，比如说我们这个时候可以放大一点，然后我们这时候拖拽一下啊，在这儿，比如说22帧的时候，我们让它全部都显示。当我们在23帧的时候，比如说我们这时候23帧的时候，我们让它是一个关闭的状态。然后我们这时候设一个关键帧，然后这个时候在23帧的时候，我们让让这个球体也显示，所以说在这儿我们这时候给它一个默认，然后设一个关键帧，然后我们这时候可以看一下，然后让它在242帧的时候呢，让它处于一个关闭的状态。这样的话，我们这时候可以看一下，就是说这个走到这儿然后走到这儿看。走到这儿的时候，它就立马切换成一个球体嘛，是吧？然后比如说我这个球体，我这个时候可以稍微的给缩小一点。然后呢，往后走到这儿的时候，比如说走到280帧的时候呢，我们这个时候让这个物体呢由原来的默认改成一个关闭改成一个关闭。OK， 然后呢，在280帧的时候呢，我们让这个锥体由原来的一个关闭状态，然后往后走到281帧的时候，让它启用一个默认状态。然后我们这个时候可以看一下，在这个过程当中，就由球体变成胶囊，是吧？再比如说再往后走到第330帧的时候呢，我们这个时候就可以干什么呢？就可以把前面两个全部都给它打开。比如说这个，我们给它一个默认，然后设上关键帧，然后这里面也是给它一个默认，给它设置成一个关键帧。这样的话，从这一帧的时候呢，之后它们就是全部显示。我们这时候来看一下就简单来看一下，简单示意给他们看一下，看从这走，它都是锥体，然后走到30帧左右的时候，它变成球体的时候就变成胶囊之后呢，就变成整体的一个效果。是这样的一个效果。当你把这些东西都已经撮合好了之后呢，这个时候无非就是说去添加一些材质。Shift 加 F8呢，我们这个时候先去建一个球体，我们这样去做吧。Shift 加 F8，打开我们内容浏览器。我们这里面呢，其实有一些预设其实是可以去用的。我们这时候给它打开，然后在这里面呢，我们去加载一个 Shift 加 F8，我们去打开一个图片，给加载进去，选中它然后给加载进去。加载进去之后呢，其实我们是不想看到这个周围的环境，所以说我们给它关闭掉，然后再给它去添加一个，就是说
添加一个背景。我们在这里面去选择一个背景，比如说在这儿啊，在这儿选择一个背景，然后我们给背景的一个颜色，比如说在材质编辑器当中呢，我们给它一个颜色，比如说给它一个偏黑的颜色，这个时候就可以了。完成这一步之后呢，我们给这个物体加一个材质。双击呢，我们一般是给它一个渐变的一个材质啊，比如说我们在这里面去给它一个渐变，我们在这里面去添加一个渐变，在渐变当中呢，我们去给它一个颜色，比如说在这里面给它一个深蓝色，然后在这儿呢给它一个洋红色，或者说一个这种颜色就差不多。OK， 然后完了之后呢，我们把这个材质给到这个球体啊，给到这个球体上，我们这时候可以看到这个球体啊，这个球体的投射方式，我们就可以改成一个前沿的一个方式。那这样的话，可以看到这种表现形式就可以做出来。做完这个效果之后呢 ，Ctrl 加 B， 在这里面呢，我们就是说给它去添加一个全局光照。我们这个时候呢，先单帧去渲染。我们这时候可以看一下，在单帧的渲染下，这个效果还算是一般。我们这时候呢，把这个材质球呢，稍微再把它的光感给调整一下，比如说加一些反射。然后在下面，加一些绝缘体，加一个沥青。我们这时候再来看一下它的一个反射强度、反射效果啊。OK， 那这个反射强度稍微有一些强，所以说，在这个效果当中呢，我们这时候可以稍微的把它的一个强度稍微减弱一些。比如说它的一个反射的一个层颜色，我们这时候给它一个50%，然后呢，强度呢，我们给它一个10%，然后我们这时候再来试一下。OK， 那这样的话可以说是，比较好了，这样就是感觉比较正常一些啊。然后，基本上这样就可以。然后，如果你感觉颜色有点不是特别的好看的话，那这个时候你可以再去把颜色加重啊，或者说让它们的一个反差稍微大一些。这样的话可能会看起来更加突出一些吧。更加突出一些，我们可以看一下，是吧？然后，其他的一些材质也可以通过这种方法去添加。比如说，我们再给它，复制一份之后呢，我们在这里面就是说给它更改一个颜色吧。比如说给更改一个成一个这个颜色，我这里面就随便去更改了，就无所谓了。然后在这里面也是给改成一个前沿，然后呢再去加一个材质，然后在这个材质当中选择渐变。在渐变当中呢，我们再给它去加一个其他的一些材质吧，其他一些颜色啊。我们这时候再给到它，然后也给改成一个前沿。这个时候我们可以发现，就是说走到不一样的一些地方的时候，它这种材质表现就不一样。然后我们这个时候，比如说走到这儿吧，然后 Shift 加 R， 我们进行渲染。我们这时候可以看到，这里面就会出现一些很多种颜色啊。我们看一下，就五颜六色这种颜色，所以说这种颜色咱们大家自己去控制就可以了。那做完这个效果之后呢，就是 Ctrl 加 B 啊，打开渲染设置。在这里面就是说，你将你的一个输出呢，由原来的一个当前帧改成一个全部帧啊，全部帧，也就是从80帧到120帧这样的一个效果。然后呢，在这里面你再去输入你的一个保存，将文件保存到哪格式呢？一般你可以去选择这个。MP4 格式啊，也或者说选择这个 EXR 格式都是可以的啊。然后完了之后，这个时候你就可以进行一个渲染。我们这时候可以看一下，这个时候渲染它就是一帧一帧的渲染。我们这时候可以看一下啊，就这样一帧一帧渲染。当它渲染完，看一下，当这样的话，它一帧一帧渲染完成之后呢，因为这个效果就可以，就是这个动画呢也就随之而来就做出来了啊，就是这么回事啊。所以说，这个就是我们。这一期的这个声音效果器的一个动画，然后呢，咱们大家可以就是调的精细一点，最后可以调出类似于我这种表现形式啊，这样的话可能会更加的好看一些啊。OK， 好，那这一节课呢就上到这里，希望咱们大家通过这一节课呢，能够学到自己想学的一个知识，然后呢，把自己想学的一个知识呢，运用到自己的一个工作啊、生活啊或学习当中。好，那最后呢，祝咱们大家工作顺利，生活愉快。然后有疑问呢，或者说有什么不懂的地方，随时扫描屏幕上的二维码加我，然后我会给咱们大家积极去解答。好，这一期的公开课呢，我们就上到这里，谢谢大家。